每天6分钟，考试更轻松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健康，那么什么才是健康呢？过去，人们认为健康就是指身体不生病，但是现在人们认识到，健康还指精神上的健康。只有身体和精神都健康，才算是真正的健康。有一位教授用数字来说明健康有多么重要。要是健康是1，其他都是1后面的0。如果没有1，不管有多少0也没用。所以我们平时一定要注意锻炼，别等健康出问题了才后悔。